パンでもみんな踊りを踊っているよ。お鍋の中からインチキおじさん、你是想吃牛奶糖还是想要巧克力呀？不错呀，但是在买那些之前，我更想顺便去一个地方。丸子，你想去哪儿啊？走了好多路，我嘴巴有点干了。嘴巴有点干？那我们快去公园吧。啊，去公园？是啊，公园里有不要钱的直饮水。去喝公园的水呀？哎，让我想想去公园怎么走近。哎，不用了，其实不去公园也可以。啊？我们去那儿坐一会儿怎么样啊？去那儿？嗯，不是有一句老话说遥远的公园不如邻近的小店吗？这句话好像应该是……倒有这样的老话，远亲不如近邻。爷爷，你也一定很累了对吧？哦，你这么一说倒真有点儿。树上不是说累的时候要吃甜的东西吗？哦，丸子，没想到你这么为爷爷着想啊，真令人感动。那么就这样决定了。有藏啊，比起远方的坏人，还是要多留心身边的孙女儿。嗯，真好吃。哦，是藤木同学。他是你的朋友吗？嗯，是同班同学。哎呦，不见了。哦，又出现了。他到底在干什么呀？又跑起来了。哦，怎么突然就跑起来了呢？他是不是在练习赛跑啊？怎么可能嘛。他回来了，笑眯眯的。大概是跑得开心，所以才笑的吧。你看他满脸通红的，精力充沛的年轻人真是令人羡慕啊。嗯，藤木同学的嘴唇也变红了呢。他怎么了？谁知道啊？鹰同学吗？嗯。嗯，和他爷爷两个人一起贴在玻璃窗上，两个人的脸可吓人了。啊，藤木同学，你可真是……小丸子，别生气啊！你没事吧？你嘴唇都发青喽？因为想到了当时的情景。看来当时一定很恐怖。嗯，两张贴在玻璃窗上的可怕的脸。臭藤木！哎，小丸子，藤木同学，奇怪的是你才对吧？我可是一直都在看着你哦。看什么？看我吗？哎，看起来你还挺受欢迎的。原来如此，鹰同学对你……什么？你快别说了，再说我已经……永泽同学，你在说什么呀？就是呀，小丸子怎么会那样呢？那你为什么一直看着人家呀？那是因为藤木同学的行为很奇怪的缘故。行为很奇怪？我怎么可能会……你在街上突然跑了起来，一会儿又跑回来傻笑，那么奇怪谁都会看的。说得对。那倒也说得通，藤木同学，你为什么要这么做呢？那是因为自己讲出来总觉得不好意思。我说藤木同学，你该不会是真的在人家店门口练习赛跑吧？练习赛跑？你在人家的商店门口练习赛跑？哎呀，还真意外啊！不是那样的。那你到底在干什么？你说呀。那是我。怎么了？连我这个朋友也不能说吗？自己做了事情却不敢说，还真是卑鄙。怎么这样啊？那你倒是说呀。那个时候我……什么嘛，要说你就爽快一点。那时候我是在捡掉在地上的东西。掉在地上的东西？是张月票。
请问这是姐姐你掉的吗？是我的，谢谢你，你真帮了我大忙了。没什么，能帮上别人的忙，原来是一件这么开心的事情啊。我开始对桃木同学刮目相看了。也没什么了不起。以前一直觉得你很卑鄙，原来桃木同学偶尔也是会做好事的。不太像我的为人是吧？确实不太像你。藤木同学会做好事，这一点都不像藤木同学啊。正因为卑鄙，所以才是藤木嘛。太过分了，永泽同学。对呀，竟然这么说藤木同学，太过分了。是这样的吗？哦，就算他平时一直表现得很卑鄙，但他已经做了件好事，你就偶尔夸他两句不行吗？就是嘛，你们两个不是朋友吗？比起卑鄙的藤木同学，还是好人藤木同学好，对吧？我觉得卑鄙的藤木同学也没有什么不好的，因为那才是藤木同学的真实个性嘛。就因为有狡猾的人和卑鄙的人才显得有趣，不是吗？因为我们不能否认人的个性，就算他很卑鄙，那也是他与生俱来的个性，但藤木同学却想装作好孩子，真是的。我从来都没有那样想过。哼，真是太让我失望了。怎么会？别把这个放在心上，藤木同学。但是永泽同学可能只是不知道怎么夸人吧。他真是个很阴暗的家伙。可是那样才是永泽同学啊。永泽同学的个性就是无论在什么时候他都坚持把事情想得很坏啊。和他相比，我却像中了邪，做了那种事情。你在说什么呢，藤木同学？这样看来，我果然不是做好人的料啊。才不是呢，永泽同学只是没想到你会做好事，所以有点吃惊，才会对你说出那样的话来。真的吗？做好人当然比做卑鄙的人好，开朗的人总比阴阳怪气的人好吧。对，小丸子说的真不错。做好人好啊，好啊。你看，连山田都这样说了。藤木同学自己不也觉得做了好事心情很舒畅吗？能帮上别人的忙，我也觉得好开心呢。但是，所以从现在开始，你就要努力做个好人，这可比做卑鄙的人好多了。是吗？说的也是。不卑鄙的藤木同学才是你的本心嘛。就是，那样的藤木同学才会吸引人啊。吸引人？小丸子又说了多余的话。是啊，因为一直以来大家都说我是一个卑鄙的人，所以连我自己也承认了。但是事实上也有可能不完全是这样的呀。这个就不一定了。好嘞，我要努力成为一个不卑鄙的人。好，从现在开始，谢谢你，应同学，谢谢你，穗波同学。加油啊！目标是日行一善。你说我们两个人为什么要那么拼命地去鼓励藤木同学呀？不知道。这就是所谓的顺水推舟吧。你想做个好人吗？这也是我改掉卑鄙性格的机会。卑鄙是能改正得了的吗？江山易改，本性难移，要是能改的话，你爸爸他早就……对了，今天家里有馒头要吃吗？因为只买了两个，所以要在你爸爸回来前。那爸爸没有馒头吃吗？没证据他就不会知道我们吃过馒头。来吧，快吃吧。我还是不吃了，这个留给爸爸吃吧。这么好吃的馒头。妈妈真是卑鄙啊，今后我不能再做卑鄙的事情了，我要努力做一个好人。第二天。早上好，藤木同学。是英同学啊。你怎么了，无精打采的？我很好啊。哼，藤木同学一定又想装好人，想看看有没有人掉东西，好捡起来还给人家。哼，你看被我说中了。永泽同学，藤木同学只不过想做件好事，你就不能鼓励他吗？我不要。看来永泽同学还是比较喜欢原来那个卑鄙的我呀。我也没那么说，随便你，反正和我又没什么关系。要是真的没什么关系，你就不要去妨碍他。说得对，那我不管了。藤木同学，我会为你努力成为一个好人而加油鼓劲的。直截了当说你要做个好人。
怎么又跑出来一个麻烦的家伙？藤木同学，你是说你真的想要做一个好人？我的确是想做一个好人。哈哈，我就知道你一定是盯上了班长这个位置，直截了当告诉我吧。怎么可能？不是的。哎呀，地上怎么会有这种东西呢？一只跑鞋怎么会掉在这种地方？啊，是别人掉的东西。啊，机会来了！哎看我找到好东西啦！这只鞋热乎乎的，一定是谁刚刚才掉的。直截了当说，得赶快把鞋子还给失主。丢鞋的人一定正急着找这只鞋呢。但是还给谁呢？答案不是简单明了吗？直截了当说，去找现在只穿着一只鞋子的人就行了。你真聪明啊！Baby， 明明是山田同学先看见鞋子的，你却想要抢夺过来。抢夺过来？难道我又想做 Baby 的事了？Baby 的我果然没有可能变成好人呢。对呀、啊、，Baby 才是藤木同学的本性。说起来也真可惜，要是藤木同学先发现鞋子就好了。不过一到关键时刻就会发呆，也很符合你的性格。难道是你故意把鞋子扔在那儿的？难道你是为了让我……藤木同学，你终于变回原来的你了，突然要你做好人实在是太难为你了。无论你是卑鄙的人还是好人，其实我都不在乎。永泽同学，小丸子心想，卑鄙也好，阴阳怪气也罢，朋友毕竟是朋友，但是能改正的话还是早点改正比较好。这两个人还真是让人搞不懂啊。备受期待的广志，今天的点心要是布丁就太完美了。你可真容易满足。哦，三色屋老板你好。啊，你们好，记得常到我店里光顾。对了，小丸子，记得带我向你爸爸说一句，我很看好他哦。哦，广志吗？回来的路上听说街道里要举办一场只有爸爸们参加的棒球比赛，据说爸爸竟然被选为球队的第四棒呢。哦，第四棒，那可是整个球队的核心选手啊。哇，爸爸可真厉害。是啊，广志终于出人头地了，我真高兴啊。但是这次街道的比赛怎么会把这么重要的任务交给广志呢？奶奶，上次比赛的时候，爸爸不是打出过一个本垒打吗？不过无论怎么想，那次的本垒打就算是专业运动员一辈子能有一次，也该算是奇迹了。咦，也许就是蒙的。说的也是，要是我们家有人对爸爸抱有期待的话，脑子一定不清楚。竟然这样不被看好，广志，你究竟……我这不是没办法吗？星期天一大早就得起床去练习打棒球，我自己都嫌麻烦呢，偏偏那个三松屋老板还硬要推荐我去打第四棒。爸爸打第四棒没问题吧？我说，你还不知道你爸爸的实力吗？再怎么说，我也是在第九局两名队员出局的时候，作为代打打出逆转本垒打的男人。可要是没打中的话，责任就大了。反正也只不过让大家的期待落空而已。还是趁现在赶快去向人家拒绝打第四棒比较好。不行，能有资格打第四棒的只有殷先生你了。当初可是你打出了那么漂亮的本垒打呀。不，那只是球碰巧自己撞上来的，我打第四棒的自信可没。我说你就不要再谦虚了，现在的殷先生确实是一副自信满满的样子。我哪有自信呢？一点也看不出来。那好吧。哦，欢迎光临。请给我龟盖棕刷子。哦，你好。你好，夫人，你一定记得殷先生漂亮的逆转本垒打。当然记得，打得可漂亮了。殷先生，莫非你以前打过棒球？很小的时候玩过几次。果然如此，莫非你曾经想当一名职业棒球手？那只是儿时的梦想罢了。哎，谢谢惠顾。谢谢了，这次也请打出本垒打，加油。
好的，我会努力的。哎呀，我到底在说些什么呀？英先生，那就拜托你了。我回来了。唉，为什么会变成这个样子？星期天全家一起去给爸爸加油吧，我会带上饭团，再带点干炸鸡块和小泥肠。真是拿你没办法。啊，爸爸，你回来了。三松屋老板的安排你回绝掉了吗？没有啊。咦，为什么？当然是没法拒绝了。真是没用啊。水壶我放在哪儿来着？还有多层饭盒。姐姐，快来帮下忙！妈妈，我来帮你找水壶和饭盒吧。多层饭盒，多层饭盒。小丸子，你还是算了吧。刚才见我了吗，妈妈？啊，姐姐，请帮我找找水壶和多层饭盒吧。不。好嘞，看我的反雷达！雷达中，我雷达中！原来是做梦啊！真是个不吉利的梦。爸爸，你现在就要出门吗？没有啊。莫非是要去三松屋那里回绝掉打第四棒的事？那样的话，我也和你一起去。为什么你也要跟着去啊？还不是因为爸爸你一个人太靠不住了。这次就让我来为你爽快地回绝他吧。明天马上就要到了，小丸子也会给你爸爸加油的吧？我们全家都会一起去。你爸爸一定会再次打出本垒打的，你可要睁大眼睛看好。我很期待本垒打。我在说些什么呀？你要好好表现呐，第四棒击小手。妈呀，真期待，真期待。你不是为了帮我拒绝他才跟来的吗？可是。哎，第四棒击小手。冰冰，你这个时候在公园干什么？因为我爷爷也要上场打棒球，他正在这里练习呢。哎呀，疼疼疼，我的腰啊。叔叔，要怎么样才能打出本垒打呢？教教我吧。是这样的，大概是多做做挥棒练习吧。哎呀，你们好。阿姨好。你好。我已经听说了，他们说英先生以前是打棒球的呀，而且目标是当职业棒球手。我就说怎么打得那么好呢？明天的比赛我们全家也会去看的。再见了。什么时候被传成这副模样的？职业球手。啊，真是头疼啊！大家这么期待明天的比赛，要是我没打中的话。好了，明天早上有的好忙了。姐姐，早上来帮我一起捏饭团哦。嗯，我也来帮忙，妈妈。一大早，肯定起不来的吧？不会的，我一定会起来的。没人敢指望你起得来。嗯，就是就是。姐姐，拿一下大麦茶。啊，我来拿吧。给。谢谢啦。气人。真是的，不知道我哪里值得大家期待呀、啊。干什么，丸子？这样很重啊。爸爸，能被人期待是很光彩的、啊。说真的，我真是很羡慕爸爸能被大家期待。妈妈呢，一向就只知道对姐姐怀有期待。我也想偶尔被大家期待一下嘛。啊！加油啊，爸爸！我知道你一定行的。第二天，两个好球，三个坏球。耶！英先生一定要打中啊！我期待着美好的抓拍瞬间。爸爸，广志，加油啊！本垒打，本垒打，广志，本垒打，好厉害！都在为爸爸加油了。没错。爸爸一副自信满满的样子，说不定这次真能再打出本垒打。好球，出局。
好球，出局。好球，出局。感谢了，多亏了滨奇老先生啊！小爷爷，怎么了，丸子？这世界还真冷酷。是啊，早说了我打不中的。殷先生，真是可惜呀。多谢。四次上场，四次被三振，和长岛茂雄出道的时候一模一样啊！今天比赛的照片一定会很有意义的。尽管都是四次三振。不过广志永远也不会成为长岛那样，以后的广志也都只会是广志。爸爸，吃吧。小丸子，下星期我要去钓鱼，到时候请给我做饭团吧，我很期待你的饭团呢。爸爸，你可不要期待我哦。被期待的日子还真是不好过呀。像我这种性格还是比较适合不被期待的悠闲生活。哇，这是怎么了？有这么多大南瓜啊？原来是美国的节日啊。花伦同学家真好啊，可以在家里玩寻宝游戏，还养着一只会说英语的鹦鹉，让人惊讶的东西到处都是啊！下一集樱桃小丸子讲的是小丸子想养鹦鹉和南瓜滚滚，敬请期待哟。